么到了临，三风王怎么能要开湖边扶俺再将近，一阵狂风么三个浪，就搞哈这么山呀弯，那么呀大家好，我是面具人。哎呀，不得了了，不得了了！今天咱们主要说两件事啊，都是和各位观众口袋里面的财产有关系的大事呀。房子和加密货币。加密货币最近呢，包括狗狗币、比特币，对这些来说呢，有一个大的利好消息。这个利好消息呢，咱们在节目的后半段再来说。咱们先来说第一个事儿啊，那就是房子的事儿啊。面具人的预言再次成真了，中国房地产这边的现状呀，真的出大问题了。当时面具人的节目是怎么说的？我说共产党推出数字人民币，出台各种各样的限制政策，其目的并不是还利给老百姓，而是集权、集权再集权。这是很简单的逻辑。如果你真的是想要还利给老百姓，那你为何还要出数字人民币来替代老百姓辛辛苦苦赚来的钞票呢？你既然是想要还利给老百姓，你为何不放开市场自由贸易呢？反而是要把房地产的附加值、购买难度一而再、再而三的提高呢？这不就等于是抬高房价吗？哦，不买房就不能上学，不能给孩子报名。哦，不买房就不能找好的工作。哦，不买房就不能干这，不能干那。而且呀，想要买房，我还得交5年的社保，或者有5年的工资流水。或者呢，找关系贿赂一下当地的官员，这些都无形之中增加了买房的成本呀，对不对？这还不算啥。房值钱，老百姓肯定都要跟风买，对不对？房价越涨，韭菜们的买房热情也就越高。人就是这样，跟风，就跟这个加密货币涨的时候，大家都要冲进去买，可是跌的时候呢，又没几个人敢抄底儿。而数据显示啊，大跌的时候，大跌过后就是暴涨。可是呢，很多人在跌的时候就是不敢入场，反而还要割肉。大家都只是追涨跟风，跟风完了以后呢，跟风完了以后就被割韭菜嘛，对不对？跟风完了以后，把上面的领导喂饱了以后，就要被卸磨杀驴。面具人，我从去年前年一直在喊的有一个关键问题，就是国家要停止二手房贷款的事情，终于在最近全国开始落实了。来，你们看这个视频。合肥10家银行停止对二手房贷款。其实这不只是合肥，很多城市没有官宣，却在默默执行，比如南宁，比如青州，比如重庆。那这对存量二手房意味着什么？看完了吧？你们知道为啥国家要限制二手房的买卖？国家为啥要限制二手房的贷款不？这个话我原来的节目里面就讲过很多遍了啊。为了照顾新的观众朋友们，我今天再讲一遍。你买的新房的大部分的资金都是流入政府手里的，可是呢，民间的二手房，老百姓们互相之间交易的这个钱是进到老百姓的私人口袋里的，懂了没？更甚者还有呢，比如你是卖二手房的，然后呢，人家要买你的二手房，人家买你的二手房就从银行去贷款，贷出来款以后给到你，你把钱拿走了，等于就是你买卖双方把钱从国家给套走了。这显然是与国家目前想要回收人民币，用数字人民币替代人民币现钞的目标是不符的。所以呢，国家当然是要限制民间买卖二手房、民间买卖二手房贷款的这么一个项目的。可是呢，等以后数字人民币出来了以后就好调控了。这个数字人民币一出来以后，国家放点广告呀，操纵几个大 V 呀，吹吹风呀，释放利好呀，然后呢，韭菜的热情就又被调动起来了，买，对不对？
韭菜就是这样，随风飘扬，风往哪边吹，它往哪边倒。而国家呢，恰好就可以用舆论呀、大数据监控呀，用这个数字操纵大家。嘿嘿，不仅如此呀，国家不但不让老百姓互相买卖赚人民币，就连地方的官员的财政现在也要彻底限制，给剥夺掉。这个话呢，面具人去年也都是讲烂了的啊。我相信在座的观众里面啊，我的观众里面肯定是有当官的。哎，兄弟，现在听听面具人我说的，实现了没有？哎，我之前一直都在说，红色贵族现在是越来越贪了。为啥？因为钱不够用了啊！他们现在花钱是越花越多，越花越爽，对不对？光收老百姓的钱还是不够用，于是呢，就要把这些比老百姓还有钱的官僚阶层的钱也要给弄走，这才是正道。我们纵观中国的历史发展啊，每一个皇权专政，它到了发展的中后期啊，它都会出现抢夺地方诸侯财物的事情，然后呢，地方诸侯被逼急了，就开始摇旗子造反。可是呢，这种现象呢，在现在这种高科技时代很难实现。毕竟呢，共产党掌握高科技毁灭性武器，这个地方诸侯想要造反的难度，要比古代的那种拿起菜刀、拿起板凳就能造反的难度要大得多。不过呢，不管他们上面的这些神仙怎么互相斗法，吃亏的始终是老百姓，懂了没？现在地方财政的主要收入之一的土地出让金，国家现在公布公告了，这些钱也要让国家给收走，地方已经没有权利来收这些钱的了。今天呢，有一条新闻可以说是刷爆地产界，是关于这个国有土地的使用权出让收入要划转给税务部门进行征收。那么这条新闻呢，好多人都在解读，但是呢，阿耀也发现好多人都是解读错的。那么首先我们来讲这个文件是谁发布的，是咱们的财政部那是老大发的。其实呢，这个文件的征收对象不仅仅是国有土地的使用权出让金，还包括矿产资源，还包括海域，还包括无居民的海岛。那么这4项呢，全部是要划转给税务。以前呢，这些收入应该是归自然资源部，那么现在呢，要给到这个税务。以前呢，这个叫非税收入，现在呢，改成了这个税务部门进行征收。那么第二点呢，这个是要试点进行不是在全国范围马上执行，它要试点。那么实际的实施呢，先是在河北、内蒙、上海、浙江，还有安徽、青岛和云南，先开展试点，为全面的推开要积累经验。真正的实施呢，要2022年的1月1号才开始。未来呢，这4项收入就是由税务部门要进行征缴入库，各个单位呢要全力配合。那么很多的观众朋友呢，可能对于这个税收觉得不太了解，因为比较陌生，说这个钱收上来给哪里呢？其实是给到国库这个国库有专门的一个收缴制度。那么很多人呢都比较关心这笔钱未来怎么用如果说上缴国库，那么地方还能不能用？那么这里面呢也有详细的规定，说这个4项叫做非税收入，那么未来呢它的征收范围、对象、标准、减免、分成、使用、管理等政策继续按照现行规定执行。以上呢是这个通知正经的内容，那么咱们接下来呢来聊点不正经的，因为好多的网上的媒体呢都对这样一份文件进行了各种各样的解读，那么咱们呢也来综合分析一下，说这么一个通知对未来会有什么样的变化。那么首先呢，给大家科普一下什么叫土地出让金这样一个征收是什么时候开始的。那么这个土地出让金呢非常好理解，就是土地的管理者向这个土地的使用人那么进行一个使用权的出让，那么里面呢收取的这个土地使用权的这样一个全部的价款，那么这个呢就是出让金。如果说这个土地使用年限满了以后，这个使用者还需要续租的，那么需要跟这个土地管理部门要进行续缴，那么这一部分呢也是叫补充。很多人呢误以为这个土地出让金就是这个地价，因为在我们日常能够见到的，比如说这些商品住宅，一般呢是用招拍挂的形式，就是招标、拍卖、挂牌。那么如果说这样子走呢，那么这个土地出让金就约等于这个地价。
但是呢，包括一些廉租房啊、一些配套房、一些人才住房，那么它呢是不受这个市场调节的，所以说呢，土地出让金也有这个税收的这样一个概念。那么去年的时候呢，我们全国的土地出让金大概有8万4千亿，那么同比增长呢是15.9%，那么相对来说，这是一笔不菲的收入。很多人呢都在调侃说地方只会卖地啊，这个土地出让金，俗称的这个土拍是创收的来源。但是呢，阿耀在这里是否定的，说首先我们的这个土地收入其实呢占比比较小，还不是最大，税收是占的比较大头的。平均一个城市80%以上的收入呢来自于税收，剩下20%呢是这个非税收入，也就是我们说的这个基金收入。那么这里面呢，土拍或者土地出让呢占了一个比较大的比例，个别城市呢占到85%以上。那么这一次的这个出让金划转，好多人呢都说这个房地产的顶层设计已经出具这个雏形。那么阿耀在这里说呢，这个还是要拭目以待毕竟要全面推开，未来肯定还会有很多的配套政策要出来。比如说我们之前已经在实施的集中供地，包括马上要实施的这个房产税，包括未来可能要面向社会推出的这个遗产税因为现在老龄化比例比较高，未来可能会征收一定比例的房产的遗产税。很多城市呢还在以发展地产业为荣，这是非常危险的。那么根据目前的调控呢，阿耀觉得抖音听到没有？那面具人我就可以脑洞一下，按照这个趋势走下去的话，地方政府就会更加的穷凶极恶的。为啥？因为没钱嘛。地方政府更加的穷凶极恶了以后，就会出台各种各样的罚款政策。你们有没有看到那些交警都疯了似的，直接到你家里面去抢电动车收罚款？以后呢，这个房价的恶性通胀还是会持续的，直到数字人民币全面实行了以后，那房价都不是个问题了，对不对？房价就要票证化了，反正就是一堆数字而已，键盘敲一敲，这个数字就出来了，对不对？国家之前也是说过的，房价票证化，对不对？而且呢，现在中国的风向带的节奏都是年轻人买不起房子啦，买不起就买不起就算了吧，干脆就别买了，租房也挺好的，压力小，是不是？然后呢，国家就开始大力发展公租房。观众朋友们，事情都到了这个份上了，你们到目前还觉得你手里的房子能值个大钱，那你就是脑子有病。这以后数字人民币出来了，房子票证化了以后，你的房子值不值钱还有啥意义呢？对不对？退一步来想，这个市场的心态也已经变了，这个买房的人都已经开发的89910的了市场已经过度开发了，那买不起房的人就是买不起，人家不买了，人家租房。而且国家现在也在跟你们这些房主抢生意，国家也在推租房，那你觉得你手里面的现房还能值多少钱吗？对不对光听你朋友吹牛逼呢，光你自己觉得心里期待高呢，可是呢市场不接受，那你觉得你的房子还能卖多少钱吗？以后中国的这个房价房贷可以捆绑住现在很多有房的和那些勉强买房的，而房租和各种税收，比如空置税、房租税，还可以捆绑很多人。以后这个租房面具人我把这个话就撂到这儿了，你们给我仔仔细细的听好，在未来的2年之内，甚至3年之内租房会被赋予更多的功能性，听懂了没？比如说你在一个地方租房没有租够多长时间，那你的孩子就不能干这，不能干那，不能上学，不能干这，听懂了没？反正这个数字人民币是上帝模式，大数据一打通，你所有人在共产党的面前就相当于裸奔，一码通行，扫一扫你全家祖宗18代，你干啥不能干啥，所有的指令全部都给你权限控制好你能干啥不能干啥都有权限的，知道不？这就是你们所谓的现代化生活吗？人活成这个样子了，还不如那个笼子里面的狗呢，你知道吗？
笼子里面的狗还想挠挠屁股都可以挠呢，以后你们呀，没有码，没有指令，没有通行令，你啥都干不成。目前来看呢，投资房地产的门槛是越来越高，并且呢，风险也是越来越大。可是呢，这个收益回报也是越来越低，很多人也担心房价会跌，房价的这个市场不足了，这个房产税呀、空置税呀、房租税出来了以后，这个房子很有可能赚不到那么多的钱了。很多人的心态也确实开始发生转变了，而且呢，市场也把目光投向了能和世界资本接轨的加密货币市场。仅凭这一点啊，就可以确定加密货币的熊市几乎很难来。很多人现在啊，就是没有啥好的投资办法嘛，那怎么办？那不如玩加密货币呗，对不对？挖矿呗，挖矿还比收房租要赚钱。你买一套房几百万，然后一个月就收2、3千、3、4千块钱，对不对？甚至有的还收不到。那我买上10几万的显卡，20几万的显卡，我每个月能挖几千块钱矿，多好的！其实现在全世界都差不多，没有啥好的赚钱生意。大家于是呢都想投机玩加密货币。这里呢还有一则利好消息啊，那就是一个非常爆炸的好消息哟。根据谷歌官网的消息显示，谷歌取消了2018年禁止加密货币交易所和钱包投放广告的政策，并发布广告政策更新，明确地说到了允许针对加密货币相关的业务和服务进行放送广告和投放的规定。自从8月3日起，以美国为指定目标，提供加密货币交易平台和钱包服务的广告客户中，只要符合相关的规定，并且呢获得了谷歌的认证，就能宣传这些产品和服务。观众朋友们听到了吧？能在谷歌上面推广加密货币平台、交易所、钱包，这算不算是利好？加密货币的价值，它就是取决于人们的信心期待。说白了，你只要宣传做得好，加密货币就能火。你别看别的，面具人我都能拉盘。这2天这个蛋糕币是不是很多人跟着我进场了？但是也都挣到钱了嘛。面具人我可不像那些什么大人呀、什么教主呀、什么专家呀，给你画2根线就把你当傻子一样骗到群里面，然后呢跟币商、跟交易所合伙带你做合约，带你赌来赌去的，把你全家都给你抄干净。我告诉你，这些博主啊，10个讲币的博主里面，几乎没有几个博主是自己亲身炒币，用自己钱炒币的。他们赚钱不靠这个，他们赚钱是靠别的路子，听懂了没？有些话我不能说的太直白，有脑子的人能自己去想通啊。他博主他既然哎呀，我靠了你们了，你拿脑子想一想啊，这些博主既然有他们自己说的那么神啊，他今天说这个涨，这个就涨，明天说那个涨，那个就涨，他何必呢？每天赚这几百块钱广告费嘛，何必每天出视频嘛？他直接炒币去不就行了嘛？他何必每天在这儿来来回回的给你们划线，给你们出视频嘛？你们想过这个道理没？既然都能炒币赚大钱了，这每天一个视频才能赚多少钱？100块钱、200块钱的广告费，可怜不？你炒币都能赚几百万、几十万、几千万了，你何必出视频呢？能想通这个道理不？所以说呢，面具人我从来不说我是大师啊。好了，回归正题啊，目前来看，各个领域、各个国家都在放松对加密货币的限制，唯独中共政府看似是要限制加密货币。面具人我为啥说是看似啊？这就是共产党的聪明之处，不按常理出牌。可是大家经常看我节目的观众朋友们就应该能看明白，共产党他是不想弄死加密货币市场的。你们看这些中资交易所不都还好好的，没有被关？
共产党针对加密货币和针对房地产其实是一样的，他只是想要集权，集权再集权，他只是想要集权而已，把最高权限掌握在自己的手里，好集中力量办大事儿，听懂了没？其实最近的各种消息啊，在你们看来看似是利空，可是呢，面具人我就觉得是利多。面具人，我跟那些博主不一样啊，我就是一个老老实实的普通人啊，我每天赚点广告费，然后呢，我自己再玩一玩加密货币。我跟那些博主靠套路、靠带团队赚钱的人不一样啊，我不靠这种带团队骗人赚钱啊，我自己确实在投资。然后呢，再加上做视频，因为我现在疫情嘛，我自己的实体生意也确实没法做。我别说别人了，我自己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例子嘛。我相信在座的各位有开实体生意店面的，有做实体生意的人，心里面的想法跟我应该是一样的。我现在疫情过去了，我平时开餐馆，我平时开旅馆，我每天挣那么多的钱，我何必搞什么加密货币嘛，对不对？来继续说啊，刚才咱们说到了谷歌已经允许加密货币相关的广告进行投放，谷歌可是全球最火的宣传平台了，对不对？这一点是毋庸置疑的。那谷歌对加密货币的宣传解禁，这真的是大利好呀！你别说共产党限制这个限制那个，共产党越限制，就代表共产党越想吃这块蛋糕，听懂没？共产党之前要限制什么保险行业，要限制什么房地产行业，最后限制来限制去，你们仔细观察，这些被限制的行业最后呢都归党有包括限制支付宝，包括限制京东，最后呢这些都归国家了。这些企业死了没？这些行业停了没？没停吧，反而呢都变成了国字号，然后呢各个公司各个企业设立党支部，对不对？你们真的要相信共产党一说限制谁就是要把谁搞死，那就是你自己政治觉悟太低，你自己智商太低，没办法，那你就该死不仅如此呢，这么多的利好消息之外我相信我的观众朋友里面有很多人很关心狗狗币。那狗狗币最近呀也有一个大利好消息，给大家看个视频等一下我先给你们说，迈阿密他最近举行了一个比特币峰会，这个会议被称为加密货币历史上最大规模的会议，计划出席的各界名人包括前国会议员、怀俄明州的参议员等前任现役的高官。根据福克斯商业的报道，组织者预计本次会议将会有超过5万名参会者，确实很宏大呀。然后呢，就出现了如下的一幕。As well. So we're really excited about the progress of LDK. We have a very urgent announcement. All right, I don't know what. Emma, 这个人呢是 YouTube 排名第1的狗狗币网红马特先生，他在开会的时候直接跳上台，撕破了自己的外衣，展示出了自己印有狗狗币 logo 的 T 恤，然后呢就开始疯狂跳舞，随后呢就被工作人员请离了现场。这个视频真的很有意思。可是呀，咱们观察细节结合前段时间的特斯拉维权女的事件，我们仔细想想这个事情呀，不排除这种事件有炒作的嫌疑，因为这种会场的第一排呢，一般都是安排的是重要人物，而这个网红呢，也是非常有名的人，所以呢，不排除是他们自己有意安排的一种乌托邦宣传。总之呢，有炒作有热度就是好事儿，就是利好消息。这对于狗狗币这种依赖消息和热度拉升的币很重要。不过呢，话又说回来了，没热度，没人喊单，没人拉升狗狗币的话，那观众朋友们，你告诉我，
这个狗狗币还能如何产生收益呢？哎，我告诉你啊，就算没人喊单，没人拉盘，我还有一种币是能够安安心心的、稳稳当当的产生收益的，那就是蛋糕币。蛋糕币 Cake 它可不依靠消息拉升，蛋糕币你入手了就能获利，它涨不涨其实都无所谓。入手了以后就可以直接开始挖矿，哪怕它蛋糕币就横盘呢，对不对？横盘就横盘，横盘了我每天还能挖矿赚钱，而且我挖矿还不用买显卡。今天蛋糕币开始下调了一些，哎，我在我的会员社区里面也发帖子提醒了我的会员了。我说了，目前来看呢，蛋糕币的买入力度是非常强的，稍微下调一点就立刻被阳线补上。面具人判断今天蛋糕币是很难跌破 17.5 的这个位置的，那在这个位置的区间的左右啊，就是大家跟进的一个好点位。蛋糕币短期是很难再下调了，市场性的恐慌也都已经过去了啊，不管蛋糕币呀、SLP 呀、狗狗币呀，他们都已经过去了那一阵大砸盘的恐慌了。而且呢，你们别忘了10月份还有拜登的6万亿政策呢，6万亿美金哦。这里面的钱，哪怕是只有1%的钱流入到币圈，那都已经是非常不得了的大事儿了。蛋糕币的买入消息，我今天老早就已经提醒过我的会员了，这就是加入面具人会员的好处。你别看每个月只掏那么300-400人民币的钱，可是呢，你得到一个消息，你得到了一个入场机会，那你能赚到的钱可是远大于这300-400块钱的，对不对？哦，对了，给大家补充一下我刚才开头说的孵蛋的事儿。面具人从明天开始就会做教学，来教大家怎么用 XE 和 SLP 去赚钱，去孵蛋，去进行蛋生蛋、鸡生蛋、蛋生鸡的这种无限循环赚钱的玩法啊！我明天就会开始准备做。OK， 如果大家想要获取及时的投资消息、买入卖出的关键点信息，更多的理财操作，可以选择加入面具人的会员群，屏幕下方有我的联系方式。这几天呢，已经加入实战会员群的朋友们，赶紧给我发邮件啊！好了，剩下的话我们群里面再说，拜拜。